好，今天我在美丽的西湖边晨跑。前天呢，我女儿说疫情以来啊，很难出去旅游。我说旅游还不简单，我们不就在杭州吗？那我们就在西湖边旅游吧。所以昨天晚上呢，我带她住在了西湖边。今天早上我就可以开始晨跑了啊。我现在所在的地方呢，是非常美丽的苏堤。我后面有一些游船，这个就是西湖上的游船停靠在这里。那我后面隐约可以看到的一个塔啊，大家不知道能不能看到啊，就是雷峰塔。大家都知道，就是西湖边呢，早上晨跑是非常美丽，特别是现在这个季节，柳树还是绿的，梧桐树已经黄了，然后枫叶呢已经红了，所以呢色彩啊特别的漂亮。我再给大家来看一下我们，好，这就是美丽的苏堤。好，马上要降温了啊，所以大家一定要早一点开始运动啊，加油加油！